也是各位贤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来导读，请检查我们的麦克风是否有关掉哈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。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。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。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盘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正开悟极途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意现，收圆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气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直，香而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择其朝旗遮日夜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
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两遍得超生，此念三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孽行路径，念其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，阿弥陀佛。十叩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《般若波罗蜜多心经》第二遍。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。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亦无所得故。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盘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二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回亲。灵宝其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正开雾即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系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似得西来白羊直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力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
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择其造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尼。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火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说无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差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，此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孽行路径。念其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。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恭送般若波罗蜜多心经第3遍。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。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亦无所得故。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。即说咒曰：揭谛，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其徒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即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朗母垂意现，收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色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直，香耳点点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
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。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500灵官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择其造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尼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吴王敕令即下生，收服南阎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差女常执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2遍得超生，只念3遍神鬼怕。亡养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孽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为相文，弟子信师信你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沈荣洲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回向于礼人有前贤，回向于礼人有前贤，提前弥勒古佛、祈请弥勒古佛、地藏古佛、地藏古佛、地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了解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，调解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无形大德的恩怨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解冤释怀，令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，令其减轻病魔折磨之苦，令其身体得以早日康复，令其身体得以早日康复，令其身心健康福慧增长。令其身心健康，不会增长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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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等的是各位。